本公子这次来，是想了了王元两家的恩怨。王公子意欲何为？自然是化敌为友，劝汝追番。B 站那么多番，不知王公子要我追哪一部？最近开播的《捕星司》很合我胃口，你若是点了追番，我俩便是情投意合。好，即刻追番《捕星司》。在你身上有神秘的力量，穿过人群昂扬。用你想象定格每一道光，在黑暗中释放。我的一切都是肮脏，外人看似仓皇。你的周围出现光芒，转身变换了模样，冥冥中种下了坚强。如果我有力量，任我横冲直撞，连踏世界的荒唐，迈向成王。记住，咱们的目标是头筹。何人敢闯宗庙？我乃凤长同道，特来献祭一把。献宝？我有件宝物，凤长大人一定喜欢。好，容我通报。300年前，长虹曾在洛阳以五色石百祭，而长虹后人恰是洛阳游侠，与我肝胆相照。他告诉我，五色石不止一个，而是分为金、木、水、火、土5枚。5枚？不错，5枚。如今水和土这2枚都有了着落。啊！你们看，这是水色石。道家曾有长虹化壁之说，大抵便是说的这枚石头。这是长虹后人直接赠予的，据说有稳心神之功效。那土色石呢？正在挖。挖？土色石为复古所得，传闻这宝物能消脾气，所谓和气生财。只不过他死了，这宝物也便与他一同下葬，所以正在挖。挖墓掘坟，不然呐，大丈夫无惧小节。反正复古之流，也是些搜刮民膏之辈。不错，亲兄弟。哎呀，只是剩下这3块，得想想办法了。根据长虹后人提供的百济手稿记载，以及游侠四处探听到的消息，金色石现如今在周郡军营的旗杆顶上。旗杆？上！要从白刃之间获得那金色石，怕是有些难度啊。哎，是这个？对，木色石被藏在宗庙之中，具体位置不详。宗庙的凤长似乎对五色石有所了解。最后那块火色石，在本城太守那里。此人好色。好色？此
此事恐怕要劳烦采薇姑娘了。啊，这可不行，主公。哈策行动迅速，这旗杆上的金色石就交给他吧。倒是这宗庙里的木色石，不知具体藏于何处。这倒不难，巨大侠，方才你拿出那水色石，我这天行球便有所感应。果然奇！各位，明日事发后，怕是半个时辰内便会封锁城门，需提早备好马匹。好，明日我们兵分3路，一刻为限。无论是否得手，2刻内必须出城，泰山会合。墨家手艺确实精妙啊！不单是周天旋转之精妙，更精妙在于它自含星力，能与五色石相辉映后，变得光芒万丈。你说星力？只可惜五色石是宝贝，很是难得，怕是凤长见不到如此奇景了。恰好，我这里也共有一块，先生随我来。此物便是木色石。北周长虹祭祀流书中，的确曾记载五色石可引星力之说。凤长，此物为赝品，并非木色石。你说这是赝品，那真的在哪儿呢？在那面墙的里面。你果然不同常人。那你可知，木色石除了祭祀外，还有其他之用？我曾有幸读过长虹以五色石祭祀的残稿，只知水色石能稳心神，土色石可消脾气。至于木色石，不错，木色石用于调呼吸，最适宜沉思于宗庙而修行其道。木色石便在此处，请。昨日听闻，有游侠四处打听五色石的下落。长虹手书中记载，五色石的效用会逐年衰减，至今早已成了摆设。但长虹手书中也有提及，若是五色石吸纳了星力，便能重新绽放异彩。之所以让你进来，是想验证此事真伪。但无论如何，你和天行球都要留下了。放开大人！让开！
大人，不要乱来啊！大人，侯大人！穆瑟什，穆瑟什，给我追！天行，阿泽，阿泽，天行，这金色石能吸我星力，才用了3系逃走，便使不上异能了。我也遇到了，若不用异能，星力外散的反而没那么快。跟我来，阿泽，五色石能吸星力之事，千万不要被巨大恒知道。为什么？采薇也会这样交代你，照做便是。主公他们不会有危险吧？那虎色石能强甚于啊！大人，看我给你带来了什么？这是何意呀？这小娘子出身士族，家道中落，我见她可怜，想给她讨个生计，可她心高气傲，寻常人家收养不了。百姓多言太守文韬武略，便送于夫君，做个婢女。罢了，也是行善，便留下学些府里的规矩吧。既然如此，此女就托付夫君了。还有何事啊？近期传言有游侠四处打探五色石之事，顺道提醒。好说。夫君，若无他事，在下告辞。告辞。那便不多留了，送客。君子修身，先正其衣冠，把衣服脱了，换上婢女装吧。还请太守先出去。小娘子，难不成还以我以私？小女惭愧，既如此，还请太守大人赐教了。好说，请更衣。哎呀，这衣裳的系带真别致，等奴婢给大人翻个花绳看。好，你等等，让我先拿出个宝贝。呀，什么宝贝呀？这是啊，你一会儿便知道它的厉害了。哎呀，我都有些怕了呢。声音不太对啊。别，太守最近喜欢玩些特别的，可别扫了他的雅兴。好的。好的，大人稍等，奴婢这就去取火烛。货拿得顺利吧？顺利得很，唉，没过几招就交货了。老爷，你这是？大人，大人，还愣着干什么呀？我的火炭，快给我追！抓住他！撤！土色石呢？其他有茶带着，移到城外接应。撤！别跑！驾！
豪杰！追！主公，得手啊！你那边顺利吗？顺利啊！那太守差点轻破了你家主公。城门马上关了，阿紫，这一世风平浪静，听我生事。咱们这不是逃脱了吗？现在说有点早了。不好，要封城了！交给我！别跑！别跑！我来做后。主公，你是不是？住嘴！快去赶路！等等我，我还没说来龙去脉呢。乘风雨中分装，不顾心之伤。寒光贴衣苍苍，冷血暗弓喷张。剑舞旌旗飘扬，乾坤人自翱翔。蓦然回首，月下孤影仓皇。专诸葛影红妆，想洒下月光。宁愿尘缘散尽的彷徨，黑暗深渊凝望。女红披上戎装，许诺是假的荣光，是以为所是担当。爱与情何以问，生死何以谈？危急情缘长存，每不再待重生。愿诸葛素红妆，把酒当月光。哪怕尘缘散尽，心不忘，舍身奔赴远望。不继续还荣光。